参加训练是为了让自己更强壮，是为了证明给爸爸妈妈看，是为了证明我们不是弱者。存在的笑脸，一层层的关卡考验淘汰挑选的过程，身体力热超载好极限，唯一单数就是活着，直到回家输损，在这条路上苦过的，没有痛苦可难过又如何能够活得，伤痛刻下的勋章是时间不可能带走的，没有百年后援只能靠彼此，没有迟疑空间机会就一次，雷霆万钧气势必要创造历史，华人精神意志就是赴汤蹈火到极致，撑着撑着兄弟在站在我背后，撑着撑着走进没了无退后，撑着撑着拼命敌人到最后，撑着撑着战胜懦弱和冲突。先独人来的吧，在寒冬里头顶着铁踩踏着沙，再飙出魔成为被传唱的神话，水盾中的蛙人人无实力达成，从蝌蚪进化慢慢变成了蛟龙，在天堂路的尽头站着我的家人，咬紧牙关伴随杀声的怒吼成流，对吧，要嘴中废物这是罪数，专心战绩对付威胁追逐，目标没有退路，迷雾身犯废物，战场场上背负所谓雄壮威武，每分每秒从来不语，秉持着初衷回首路途中的风景，肩行肩膀上责任荣誉，战士的奋斗誓言便当成我们已经固定。 I want to be a fighter。